今天还是有一些咳嗽喉咙还会痛，已经很多天没有好好吃过一次饭了。现在我准备做一个早餐吧，因为已经十点钟了吃点东西，把整个状态要调整好，然后继续去骑行。我要完成自己的这个目标。这个是我昨天买的猪肉，但这个猪肉我觉得不好吃会很硬的，买了8块钱的。先把这个肉切一下，要不然等下忙不过来的。这个是大包菜，不是包菜也切一点。这个菜就快炒好了，这个肉不能炒太久，炒太久的话，那就老了。熟了，饭终于做好了。感觉这个舌头那个味觉不是很对。吃这个猪肉好像放了白糖一样。吃点这个猪肉可以恢复一个人身体的能量。上次我也是买了一点猪肉，感觉整个人的那个体能恢复的比较快，就是没有那种疲惫感。